铁铁们中午好，欢迎收看婷婷妹的麻将操作。成都下了好大的雨，你们出门一定要小心安全呀，记得带伞哟，么么么么。来桶来桶。哎呦，没关系，凡事靠自己。对家和上家缺桶，我和下家缺万，2v2，婷婷妹有想法了。不管3七21，先把颜色都统一，然后就挨了个雨。我这样也太明显了。多扯了2手，摸得还不错。现在我们胡什么呢？369桶目前看来还比较好。上家这样就大单调了。对家又收一个雨。老教不改。这把的雨太多了，雨都挨了4分不胡。走了走了，这把又是一个平平无奇的打工人。该罚还是罚？拿到这个牌就不能罚。刚好放到对家面前，朽哥能胡牌吗？因为30条都断了，35条都断了。点炮上家，对家还是个大对子胡的。感谢观看婷婷妹，双击接好运哟。